足疗店你来过吗？没电。就是插座好像是都玩也听不下去了。在哪儿呢？在哪儿呢？小姐姐说店里没有电了，让我火速过来给看一下。听说刚才有个师傅整了一半就走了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这个做不上，所有的插台哈，全都不行。合不上是吗？对。啊哦，我有点懵了，这是咋回事？别的电闸一合就合上，就这个漏电保护器合不上。刚才走的大哥，你真是个好人啊，我得好好谢谢你呀。但是令我焦虑的是，接下来我该怎么办呢？他整了半天没整好，我该怎么做呢？这个漏电保护器的把手比大裤衩子都松，我该怎么说呢？愁人呐！坏了。换一个换。对，电路没问题是吧？应该是。我给你拿一个换上吧。啊，换吧。你要多少钱？给你多少钱吧？当听到大姐说完这句话以后，我内心里刚刚培育出来的小恶魔，瞬间就让我掐死在了萌芽中。真是人间自有真情在呀！此时此景，我默默许下了一个心愿，要用我的赤子之心照耀整个维修界。没事吗？你这边不能插了。抽一烟来。对，这边光插座就妥了。一会儿给你弄上去。这是正午的时候，他们那个想排出去，看看哪块嘛。后边一看，说那块的线都松动了都。找个电工来。不是，是我对象中午回来吃饭了。吃饭他也是25的，然后我也没敢让他动，因为咱也没有那个电笔啥的。我自己就查线路呢。后儿快到1点了，他得上班了。行。听姐姐说完，我想到了一句话，就是给我机会我也不中用啊，良心这道坎儿我始终是迈不过去呀。我想问一下老天，为什么在道德的边缘疯狂的试探我，就不怕我一步迈错吗？真是太难了。新的漏电保护器换好了，测量一下电源，上口都没有什么问题，没有接错的地方。合闸送电，看看有没有电，下口也是正常。230多伏，然后这几个单匹的也是230，没有什么问题。看看屋里面有电了吗？这个可行了是吧？对，看看屋里有电吗？那个姐姐，你们在有空看看都有电吗？看看有电吗？你就是给手机充个电看看。电脑亮了。亮了吧？我把这儿再弄。你看都行吗？有电了吧？电脑亮了。行，来我给你用电笔测量一下这3根线，看看是不是真有问题。火线没问题，零线也没事儿，那就简单了。上插座撤退，看着倒没事。这个是不是插座不能用了？是怎么回事？没事，应能用，能用。用的，但是刚才的时候不是这块吗？后来呢，他们活动，说是这块线有点松，后来就给拿下来了。然后我就没敢再让他们动。我说咱没有笔，别再过头了。凉着是没事。老的插座拧不紧了，换了一个新的，然后插一个电器试试看有没有电。行。好了。行了，这个修好了。还有哪儿不行？别地儿都行了是吧？还有哪块不行了吗？哪俩都行了，哪俩都行，那都没问题了。我那盒上去。经过小姐姐们的再三确认，屋里面全有电了，我的工作也就完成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对我有什么想法，评论区多多留言，拜拜了您嘞。